大家在判断一个机器到底有没有霍尔传感器的时候，千万不要只是打开之后看一看定子线圈上面到底有没有一个绿色的板子。没有板子的话，它就是没有霍尔；有的话，它就是有霍尔。这点其实是大错特错的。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有很多电钻以前是带霍尔的，但是后来为了减配又不带。但是这个绿色的板子它还存在，因为它的一个电钻的整体构造和外壳的一个这个模具啊，它是无法改变的。把霍尔取掉，但是板子还在。我们如何去区分呢？这期视频小巴都教大家如何去真正的认知到一个电钻霍尔到底在哪里安装。首先我们要明白霍尔传感器的一个工作原理，我跟大家出过2期视频做一个讲解。首先右边这个是无霍尔的，也就是无感电机。插上电池之后我们按下信号开关，信号开关传递给控制板，控制板一个反馈信息直接传递给了定子线圈。我们看控制板直接上面有三根线啊，直接传递给控制定子线圈，让定子线圈产生磁场，让转子转动起来。这是一个无刷无感电机的一个工作原理。无刷有感电机呢，就是一样，通上电之后，信号开关传递给控制板，控制板呢传递给霍尔传感器，就等于是多了一个选项。霍尔传感器呢，然后引导转子转起来，然后再向定子传送一个信号产生磁场。等于说为什么带霍尔传感器的机器启动起来比较丝滑，就是因为这一点。我们继续来讲如何去判断有板子确不确定它到底有没有霍尔呢？我们把这个定子呀拔出来，也是把转子给拿出来，我们看一下啊。我准备了绿色这台机器是高一的 DS18DD。 好了，我们看定子线圈上面是有一个绿色的板子，大家可以看到了吧？但是如何去看呢？我们从这里啊，我们看到里面有，离近一点，我们可以看一下，离近一点，这里有一个，看，1、2、3、4，有4个黑色的晶体管，大家可以看到啊，黑色的晶体管，这个呢就是霍尔元件，就是通过它来引导定子进行一个转圈。这个东西有很多机器啊，减配之后，你看这个霍尔传感器的这个板子是扣在这里的，看到没有？扣在这里的。有些机器的模具没有办法去改变，但是这个板子它也得带上，所以说再去看的话，这个霍尔元件就被抠掉了，就没有了，是直接上面这个线也是直接传到了定子线圈上，所以说这个也算是减配了。有些带霍尔传感器后期没有，但是它没有办法去把板子剪掉，因为这个外壳的模具已经决定了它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大家在去确定到底有没有霍尔的时候呢，不要只看机器上到底有没有一个绿色的板子啊，不能只看板子，有板子它就有霍尔吗？不一定的，真的。